我是你相公。你胡说，我不认识你。今天给大家推荐5部超级甜的陆剧，这几部都是全员高颜值的剧，剧甜人也甜，让你少女心爆棚的甜剧，千万不要错过哟。反转人生，反转人生是由陈畅执导，周依然、马思超领衔主演的都市剧。该剧讲述了遭遇校园欺凌的三无少女穆想想与愤世嫉俗的富二代乔南关于青春的自我旅行的故事，一段由人生互换引发的青春变形记。反转人生最直观的吸引力是无论剧情、人设都好笑又有趣，能令人放肆哈哈笑的桥段和名场面密度极高，全程无尿点。讲述了饱受欺凌的三无少女。我叫穆想想，是个无朋友、无背景、无梦想的三无少女，与愤世嫉俗的教霸富二代乔南生活在天差地别的2个家庭，一场人生互换让他们意识到，对方似乎很轻易就能把生活过成自己梦想中的样子。曾经的孤独少女突然多了一群沙雕小弟，原来呼朋引伴的校园生活是如此美好。曾经缺爱的叛逆少男也多了一对嘘寒问暖的父母，原来贫苦家庭充满同甘共苦的真情与爱。少男帮助少女解决了被欺凌的难题，摇身一变成为学校里最飒的大姐大。与此同时，少女的学霸体质居然带领着万人唾弃的后进班学渣实现了个人跨越式成长。曾经青春中的种种烦恼，只要换个视角就会得到不一样的结果。被命运牵在一起的2人，在这场人生交换的奇妙旅程中，经历了从未奢求过的理解和爱，而2人之间的奇妙情愫也油然而生。反转人生看似是个无厘头搞笑的故事，可实际上却脑洞惊人。无论剧情走向还是人设反转，处处有惊喜，再加上大功率的喜剧效果输出，实在让人难以招架，防不胜防。第1集里，男主乔南与小混混们在市场上追打扔小龙虾当武器的操作已经踩在了很多人的笑点上，更绝的是过程中还不忘给商家扫描付钱，完美演绎了何谓逗比好青年。反转人生每一次剧情的推进都嵌套着大大小小的惊喜，尤其是穆想想和乔南刚刚互换之后的磨合阶段，2人开启了互相伤害的较劲模式。可以说，反转人生让我们重温到了青春中的快乐、懵懂和温暖。如今很多人身处疫情的压力之下，看到这样的剧，多少亦能得到一丝心灵的慰藉。我想，这才是反转人生真正能够走进观众内心的深刻内涵。玉面桃花总相逢，我们的故事从这里开始。玉面桃花总相逢是由毛坤宇执导，张含韵、童梦石领衔主演的古装爱情剧，讲述了胡椒与许清佳因一纸婚约欢喜结缘，夫妻携手共闯官场江湖的故事。许清佳自幼父母双亡，寒门苦读成榜眼，与世交胡家的小女胡椒喜结连理。胡椒虽然出身屠户家，不通文墨，但性格开朗积极，不拘小节，将一切打理得井井有条。许清佳这个主角确实堪称近年来国产剧中少有的非常反套路的男主，完全不霸道，反而非常呆萌。作为一个文弱书生，跟一个武力值 max 的强势女主在一起，就更容易显得弱气。然而看了《玉面桃花总相逢》正片，就会发现许清佳并非怕老婆，反而是因为爱老婆，才心甘情愿成为老婆奴。刚刚考取功名，就回到胡家提亲，更悄悄记住了胡椒爱吃的醉里甜，小心翼翼地给被关禁闭的胡椒送上，更直言簪子本就是我母亲留给我未来媳妇的，放在你那里倒也没错。不会拐弯的直男个性引得胡椒又好气又好笑，许清佳这种笨拙朴实的追妻手段反而收获了一批 CP 粉，童梦时呆萌的模样更让人忍俊不禁。许清佳一心为民，改革奋进，从任职县城开始，许清佳减赋税，破银矿案，胡椒参与建设县学，开设打拳课，协助许清佳断案，2人联手获得了本地百姓和异乡人的一致认可。升任州府后，许清佳因地制宜，重药材发展经济，缓解灾荒，加上胡椒在边城叛乱中英勇出城请援兵，传奇夫妻令人惊叹。夫妻俩共克时艰，许清佳步步高升。不料许清佳事业突然跌入谷底，病如山倒，2人只好回到老家。胡椒挺身而出，彰显天赋经商养家，许清佳赋闲在家抓后勤。没多久，许清佳的事业反转，毅然顶住压力进京，夫妻2人不忘初心，再度极力破贪官，走上了攻坚为民之路。没有工作的一年是由辣目洋子、万鹏、狄子路领衔主演的现代都市话题剧。该剧讲述了事业第一的85后大何宇与随性生活的95后小何宇，因失业或离职开启同居生活。在没有工作的一年中
二人通过对不同的人生态度相互对垒、相互影响，在跌跌撞撞的不断试错中，逐渐找寻到生活和工作的意义故事。本打算追半集感受感受，结果熬夜连干3集，笑得我根本停不下来。居然有一部国产轻喜剧，搞起笑来，终于不再让观众如坐针毡、如芒刺背、如鲠在喉了，而且笑完了，居然内心还有一丝的喜悦的感伤。我居然还和剧中一天之间失业又失恋的女主共情了。这没有工作的一年，还真是有点东西。这部没有工作的一年，在剧情上没有抓马，没有尬笑，也没有华丽登场的霸道总裁，而是用轻松搞笑的方式呈现生活里各种令人苦笑的日常。事业心很强的85后大宇因专注工作而无暇顾及男友，在同一时间丢了男友也丢了工作。这一天，大宇遇到了和自己同名同姓、做事随性、因工作无聊而主动辞职的95后小雨。两人在没了工作的第一天，机缘巧合地住到了同一屋檐下。在没有工作的这一年，大宇在小雨的带领下做各种新鲜尝试，享受闲暇时光。小雨在大宇的影响下，学会了规划每件事情。蜕变后的二人决定重返职场，大宇因为年龄的限制以及条条框框的从业要求屡屡碰壁，最终他决定自主创业。相反，小雨凡事不再得过且过，在职场中得到上级的赏识。就这样，大宇和小雨完成了角色的置换，也从对方身上找到了生活和工作的意义。没有工作的一年，以轻松搞笑的方式呈现生活里各种令人苦笑的日常。面对被离职，大木阳子饰演的大和雨霸道地喊道：“是我把公司开了。”逃离了内卷的工作环境后，开始着手准备自己开公司。在没有工作还失恋的过渡期，做了一堆释放自我压力的事情，去高级餐厅吃喜欢的东西，买衣服和奢侈品，和室友来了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这些桥段满足了现代人对于逃离工作的想象。剧中还加入了不少诙谐幽默的台词和故事桥段。影帝的公主，影帝的公主是清新文化出品，由黄天仁执导，徐正熙、周洁琼领衔主演的都市浪漫情感剧。该剧讲述了高冷影帝穆廷周与娱乐圈新人明薇相遇相识的甜蜜爱恋故事。影帝穆廷周是个母胎 solo 的高冷男神，却阴差阳错的在一次意外后失去记忆。他认定自己是来自古代的太傅，而明薇则是他要守护一生的明华公主。自此对明薇毕恭毕敬，又管东管西，而后无法自拔地爱上了公主，因而要求娶公主。然而他却在成亲的当天回到了现实世界，清醒之后却忘了公主。影帝的公主结合现代和古装，有着戏中戏，两条故事线都各有各的风格，成功抓住了观众的眼球。而男主角徐正熙的演技也大大加分，他动不动就吃醋，集霸气、柔情、邪魅、呆萌、搞笑于一身。虎狼台词张口就来，一本正经说着羞耻的台词，十分逗趣。女主角周洁琼亲自献唱的 OST 心贴近，唱出了明薇的心声。就连剧中剧都有自己的插曲《雪花炭》，该剧连情歌都是古今交错，整体看下来甜虐穿插的剧情走向相当精彩。陪你一起好好吃饭，陪你一起好好吃饭是由陈刚执导，高瀚宇、郑秋红领衔主演的都市暖玉甜爱剧。该剧讲述了工作狂上司于浩与坚持职场反内卷的下属苏可兰因一次美食节目结缘，产生了奇妙化学反应的故事。生鲜平台老板于浩为推广自己的公司，赞助并参加美食节目，却为节省时间，在节目上使用替身进行菜品制作。于浩的行为激怒了节目组，节目组设计用弹幕爆出了他使用替身的事，使于浩的生鲜公司遭遇舆论攻击。危急关头，公关组总监却被于浩不近人情的坏脾气气走。热爱家庭、喜爱美食的苏可兰临时接任公关部烂摊子，巧计缓解了于浩和节目组的矛盾，说服于浩不再欺骗观众，而是真正爱上做菜。苏可兰成为了于浩的厨艺老师，渐渐打开于浩的心房，发现表面刻薄冷漠的于浩其实内心温和，是因儿时发生家庭变故而不善与人相处。苏可兰走进了于浩的厨房，将温暖的烟火气也带进了于浩的生活，不只教会了于浩厨艺，更通过美食让于浩学会与人沟通和相处。最终，于浩和自己的家庭和解，也爱上一路帮助他的苏可兰，两人携手步入婚姻。陪你一起好好吃饭以美食作为线索贯穿全剧，将工作和生活如何均衡的痛点打出。其中，郑秋红饰演的苏可兰工作生活的态度吸引了很多人关注。虽然是在老板24小时随时在线的请求下，她仍然坚持分清本人的生活与工作，热爱家庭，喜欢美食，称得上是个生活家了。
该剧创造性的将爱情、亲情、友情所表达的共鸣都赋予在每道菜里，也通过吃饭这样烟火氛围感十足的描摹，传递着治愈的旋律。该剧聚焦21世纪年轻人的孤独以及爱情的百态，通过对一帮年轻人的刻画，还原了一个又一个真实鲜活的人物形象，饱满而生动。在剧集中对爱情的刻画也是与众不同，甜而不腻，勇敢自信，这才是成熟的爱情。每一个人都在这其中找到了更好的自己，成为了想成为的那个人。以上这几部，你最喜欢哪一部？快和软糖一起追起来吧！